色，阁有红色、丁丁色、最乌蝶兰，互花市充满喜气，嘛互真济民众买花扎灯去，为厝内增加喜气。扎来就是看到水的，啊无你若较换到水的，去用景气啊。台里的国光花市自从开始开到二月七日，总共十一天。今年春节的花蕊主要是乌蝶兰、金桔啊，佮有银柳。虽然介绍有了起价，不过也是千万袂起。这个运船的运输袂当过来，啊过来外国吼要采收水草啊，创啥时阵无人好去采收，所以即马拢提高，啊肥料嘛拢起。除了会当买花，佮有农产和年货，有三百单。民众伫春节期间，若是想要买花、踅街，拢会当去。我是林文，想要关注体育的朋友们，记得收看五二动起来，然后还要订阅我们的 YouTube 频道，赶快按赞、订阅、开启小铃铛。